喜欢本故事，别忘了在故事下方礼物赞赏一下。四姑娘，我倒吸了一口凉气，原来她就在我们眼皮子底下待了那么久的时间，我们却完全察觉不到。刚才那个位置我起码找了三遍，但却一无所获，也就是说当我过去的时候，她也在跟着我移动，一直保持着我看不见的位置，一点动静都没有发出。光这一点就可以看出这个人身手的可怕之处。我只觉得自己浑身不自在，如果刚才四姑娘想对我们动手，那我已经死了好几次了。胖子看到四姑娘分外眼红，他的手悄悄摸到屁股后面的手枪上，而四姑娘则踏着一双白色运动鞋，表情冷漠地朝我们走过来，额头上的刘海随她走路的步伐有节奏轻颤着，挺高的鼻子，绝美的唇形，白皙到过分的脸蛋。说实话，她这副卖相就是一个女人都会觉得嫉妒。动手！胖子朝王源朝使了个眼色，然后猛然从屁股后面拽出手枪，对准四姑娘的脑袋。与此同时，墓室里传出一声震耳欲聋的枪响，王元朝紧跟着就开了枪。接着我只听到胖子发出杀猪般的惨嚎声，四姑娘如鬼魅般消失在原地，不知怎么的突然出现在胖子身后，右手从腰包里掏出一把铁尺，噌的一声把胖子手枪给打飞了。还没等胖子反应过来，四姑娘修长的五根手指死死箍住胖子的脖子，将胖子举起来，铁尺的尖头顶在胖子的喉结上。然后她微微转过头来盯着我。胖子此刻已经吓傻了，高举着双手，大声叫道：饶命啊，大兄弟，有话好好说啊，有话好好说。四姑娘盯着我问：为什么开枪？他握着铁尺那只手，虽然只有四根手指，但却很稳，一点颤抖都没有。只要他微微一用力，那锋利的插尖就会刺穿胖子的喉咙。所以这会儿我们一个都不敢动。王元朝叹了口气，放下了手枪。他刚才那一枪是瞄准四姑娘开的，但四姑娘跟鬼魅一般躲开了那一枪，还能瞬间制服胖子。看着四姑娘那冰冷冷的眼神，我也怒了。为什么开枪？你心里难道不清楚吗？我们之间可是无怨无仇的，在哨子村的时候我们还帮你找到李思慕的位置，可你为什么要在陈仓道设下陷阱，想把我们害死？四姑娘微微斜过头来看着我，沉默了好长时间，才松开了胖子，然后说道：不是我。不是你？那个脚印还能是鬼留下的？胖子似乎觉得很丢脸，忍不住嘲讽了一句，不过给四姑娘眼睛一盯，当即妈呀一声就爬走了。也不怪胖子胆小，四姑娘的身手实在是太可怕了，只要刚才铁尺再往前刺个几厘米，活胖子就会变成死胖子了。我问道：你现在有什么打算？哪怕四姑娘放开了胖子，我们几个人依旧十分警惕。这个人藏得太深了，我们根本就摸不透他心里到底在想些什么。之前在哨子村的时候，就是他让我们对蜈蚣关滴血的，差点引起尸变。现在他从这条绝路再次出现，实在是很难让人放心。四姑娘看着我说：我做事从来不欠人情，之前你们在哨子村帮过我一次，我已经帮回你们了。虽然我不知道他口中的帮我们究竟是什么意思，但是四姑娘这话说的时候很认真。陈驼子就问道：那你知道这里是什么地方吗？现在能不和四姑娘起冲突就不起冲突。四姑娘淡淡地说：这是个天人葬。
陈徒子有些惊诧，不太可能吧，天人葬可是战国时期风水里的大忌啊。胖子从来没听说过这个名词，有些不明白，什么是天人葬啊？我给胖子解释说，所谓天人葬就是墓中墓的意思。据说在明朝时期，南京某位风水大师点中一个龙穴，于是赶紧把自己家的祖坟迁移过去，希望能够升官发财，结果全家反倒灾祸不断，连他自己都身染重病，隔年就病死了。后来人们才发现，那龙穴下面还有一座几百年前的古墓，所谓的龙穴早就被人点过了。按照古人的说法，就是压龙首镇气运。再简单一点，就是说，就是每座古墓里都有煞气，你把自己家先人尸骨放在煞气上熏着，就算是风水宝地，也得家破人亡，妻离子散。胖子听得云里雾里的，我也懒得再解释。不对风水研究了三五年，是很难明白其中的道理。四姑娘将铁尺在右手转了个漂亮的圈，然后头朝外递给我。你们看我这把铁尺。我还是第一次近距离观察到四姑娘的武器。这把武器全长也就30厘米左右，也就伞兵刀多出一截。虽然三个插头都是非常锋利，但拿在手上当武器实在是太危险了。也难怪之前陈驼子说用刀用枪都是下九流，敢用铁尺的却是超一流的高手。但此刻不知道是我的错觉还是什么，透过手电筒的灯光，我似乎在那把铁尺的表面看到了一层很淡很淡的蓝色油光。那光芒实在是太淡了，如果不是现在处于非常黑暗的环境下，也许我根本就发现不了。陈驼子看着铁尺凝重地说，这里有湿气。四姑娘淡淡地说，而且是湿气冲天，否则我的镇尸尺不会发出蓝光。我盯着那把鬼气森森的武器，真不知道它是用什么材料做的，竟然能感应到周围有湿气的存在，难怪会成为历代发丘中郎将的传世之宝。四姑娘指了指地下说，这里一片荒芜，根本就没有棺材，那么湿气很可能是从我们脚底下冒出来的。天人葬应该八九不离十了。我有些怀疑地盯着四姑娘，现在我对这个人一点也不敢放松警惕。那你为什么留在这里，不自己一个人下去呢？四姑娘昂着头说，镇尸尺发出蓝光是我第二次见到，第一次见到的时候是在湘西的一座没有墓碑的古墓中。我见四姑娘没有继续往下说，于是追问她，那座古墓里有什么？四姑娘看了我一眼，在那里出现了一头血尸，十个下斗的人，就我一个重伤逃了回来，在外面养了3个月的病。您刚才听到的是长篇恐怖悬疑小说《我当摸金校尉的那些年》，想了解更多，请关注新浪微博以及微信公众平台有声的紫金。